我来不及认真的年轻，待明白过来时，只能选择认真的老去。年轻时总觉得来日方长，可年岁渐长，却越发懂得了生命来来往往，来日并不方长。时间和真心一样，是免费的，但却是无价的。趁阳光正好，趁微风不燥，见想见的人，做想做的事，才能不辜负这来之不易的人生。时间是一指流沙，抓在手里时，不知它可以如星子般耀眼璀璨，亦不知可以如河流般匆匆而逝。时光就像林花，谢了春红，脚步太匆匆，还没有来得及欣赏青春亮丽的风景，夕阳就染红了天边的晚霞。时光的脚步太匆匆，那些曾经相遇的风，那些过往邂逅的云，都在一场春梦里化作模糊的回忆。